百分百修局必输局什么意思？就是这个局，如果说你不进行去 OB， 那么你选择修机，那么往往大概率是输的。对，没错，特别咱们是玩匹配或者说玩排位啊，段位越低，这种出现的概率越高，因为很多时候确实不会遛鬼。那么我们如果说强一点的话，就会选一些 OB 位啊。那么这边开局的话，律师被一个平移刀刺刀，然后我们如果说不打这个球，那么一个镜像的话直接死了。所以说啊，一定要去 OB 来争取个时间，然后这把来学习一下咱们击球手打红夫人啊。然后咱们在墙后面转了，他知道裁判，爬过来一点，来发拳帮助。啊，不要着急爆发啊，咱们爆发那啥。有东西的呀，有东西的呀，爬过来，咱们对窗户啊，啪啪，然后走，快切完的时候被打，这也是对我们一个首先你对这个熟比较熟练的人，想探我啊，快走，探我没关系，探我一刀的话，你但是你要注意啊，要进医院了，跑到进医院啊，百分百必修，修机必输局，哎，这把努力，也可以做一个，跑不到人了，控一下他。看到我了，花销在我这儿。你要注意看他平面啊。举个棒子，咱们先不着急进医院，进医院的话给优势太大了。你过来，我先下吧。那他惯性要投体，打到我之后直接拉顶啊，再拉起来，可能把他打镜子打掉。他给位置不给？按丢啊！按照平面，好打，爆发一下，无后摇球，这就是一个好处嘛。踩棒子，踩棒子，踩掉就没关系啊，挠到头。然后这弹射其实你可以留着，你知道？哦，他不给我们留着，那我们进医院差不多了。这个律师应该这个时间点应该够了啊。就利用双弹来卡掉他的一个镜子啊。然后这波应该上二楼啊，正常来讲上二楼，然后的话再卡他镜子。其实我一直给你机会，你知道吗，夫人，知道吗？没打着，太近太远了，不要着急，我血就死了，没关系，节奏已经很好了。玩双五呢，感觉我那啥，只要我们走这里贴过来一点啊，因为后面可能有镜子，你知道，虽然说这边没有展示出来，但是你要那啥，恭喜我，就是有很重，哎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咱们先消失视野，看不见。好嘞，非常好，出击啊，就剩这一台了，快出去。喊他一下，能不能我蛋，看律师打，他需要帮助，不要着急，他会转呢。这个律师会调整位置啊，这个是非常关键的。好打，自信修机啊，不要着急，快结束之后下板，防止一波这个那啥。这个戴墨镜好奇怪呀、啊！赶紧来抢点，快抢点！快需要帮助！我去，别打我呀！我修不动你呀！你干嘛？哎呦哇、啊！我打死你！好骂去了，好骂去了！天哪！我去！你改什么？你改什么？让你钱他了吧？你改什么？你改什么？我去下板下歪了，走了、啊，这个就是撤那边压好了，撤退了啊，没撤退了。球手不要开辅助瞄准，球手会玩的不要开，不需要啊，因为段位越高，队友会敌人会改变他位置啊，不要开。开地窖，哟，这点位感觉有点危险了，这点位感觉有点来得及啊，不然投我们脸上了呀。先往这个镜子上靠啊，因为我们都是针对他的本体的。在我屁股后面，在下板，看镜子，没事发快走，有机会快走，快走走走走，快走快走快走，我再给他来一球，快走，等下，哎，快走，哎，哎呀，还没走，在干什么？我操，失误了。